来个小龙虾。这没有黄。还是钳子好吃。叮当的。今天吃个现成的，生腌小青龙、泰式曲皮虾、三文鱼和刺身生蚝。哎呦，咋说？哇，真嫩呐！我吃的不行。这个4两，1只88，挺好吃的，下次整2只吃。哇，又嫩又香。
脊背，肥鼓鼓的。这个得2口，这有点大呀。我煮的时候都是活的，这个就黑乎乎的呢。把这个内脏给去配置。哎呦！这个东西它没啥沙子，挺好。真小这个。这一个大颗就可沉了。糖糊，还有这么大。这次的不咸，不咋咸。和螃蟹的肉的味道差不多，就是咸咸口味的。这里边2个呀。
好几个了，但是我又给放下了。哎呀，哦。哎呦，这小汤汁儿真好。真鲜亮。我整了一袋蒜蓉的不辣的，整了一袋辣的。蒜蓉那个前2天都吃完了。翰林的原汤润炖有货了，姐妹们，打开袋就能吃的啊！我蘸点这个海鲜汁儿。啊，鲜呐！这海鲜汁就是芥末酱油，这是熟的啊。你就直接这样蘸辣汁吃。煮个面条啥的，凉拌放点那个什么香菜呀、圆葱，拌下子怎么都好吃啊！我有的时候还直接蘸辣酱吃。它这个是去了内脏的啊。这次的品质真不错呀，汤都是这个颜色的。汤流鲜。碗里捞生腌海鲜。哎妈，拔牙呀！这么点儿3、8磅。
文呗。盘子里边2斤，就这些。有点炒过火了。盘子里这些是148块8，好像是啊。你们说10块钱买一盆那个不是这个啊？吃了个壳。第一次吃啊，哏啾的。这里边是1斤啊，这个饱了。咋长成这样？1斤是20多个，228啊，内脏在这儿呢。这玩意儿自带，哎呦我，吃的哪都是啊！啊，这个和豆腐那个很像啊。咸滋儿的。
这个很肥啊。虽然咱没吃过，那肥不肥、新不新鲜，咱也能看出来啊。刚才那黑的就不好了。哎呀妈！吃这玩意儿还得戴个面具呢，面罩呢。这个好。妈！天！刚才那个感觉不太新鲜了。这臭豆的。这么小。这汤汁可哪得吃啊！你看，还行，我这个没啥沙子。第一次吃有点吃不明白。就带点咸咸的口味啊，哏啾的。今天吃点好的，辣炒蓝龙。哎呦哇，好香啊！这小壳还挺硬的。哎呀，好扎手啊！这壳这么硬。哎呦！多大吧？这几只啊？6只，这么一大盘。哇！哇，也有下线呢，捏不动。壳真硬啊！真香。哎呦！
捏一下就好了，QQ 的。香酒。比小龙虾香多了。